大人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我一直咳嗽，你都听不到吗？你咳嗽什么呀？我咳嗽，我是提醒你，你红包被舅妈拿走了。我咳嗽也是提醒你，你红包被范范拿走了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预备，开始。有人。加油！加油！黄标！加油！黄标！加油！黄标！加油！加油！黄标！加油！老表，你输了。你别笑！走，我们知道了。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姐，老表好像知道我们要去吃火锅，跟了过来。那怎么办？表姐，可以出发了。好，现在就走。表姐，你找什么呢？赶紧走啊！等一下，我找不到哪个是离合，哪个是刹车。有人。表姐，那什么，我还有事，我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你怎么能把装了2000块钱的红包丢呢？知道了，我现在去帮你找。老表，你有没有看见一个红包？没看见。哎呀，我妈给了我姐一个2000块钱的红包，让她去喝喜酒，结果红包被她弄丢了，她现在都不敢回家，怕挨揍。那你别在这坐着了，还不赶紧去找？我都找了好久，找了一大圈，找也找不到，不找了。慧慧，要不你带你二姐去你大姐家住几天，等舅妈消消气再带她回来。大姐家有小孩，我做小姨的总不能空着手去吧？我又没钱买礼物。哎呀，慧慧，买给小孩吃的能要几个钱吗？真是的，我这还有200，你拿去吧。行，谢谢老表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老表。哎呀，我妈给了我一个2000块钱的红包，让我去喝喜酒，现在被我弄丢了，我都不敢回家，回家怕被挨揍。那你别在这坐着了，赶紧出去找吧。我找了一大圈找不到，不找了。表姐，你找不到钱回去肯定要挨揍的，要不你去你大姐家住几天？我大姐家有小孩，我做小姨的总不能空着手去吧？想买点东西我又没钱。哎呀，我这还有200块钱，你拿去买点东西吧。行，谢谢老表啊。有人。2000块，2000块怎么这么薄啊？你别笑！怎么是这个2000？哎呦我的妈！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慧慧是干嘛呢？你看，小杨那年糕看着就好吃，你去拿。你怎么不去？待会我去拿了就没你的份哦。等一下，我先拿。小王，老板你家年糕。老板，你站住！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这老表去哪了呀？怎么还不回来呀？你别笑！慧慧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姐买了年糕，叫你去我家吃年糕。啊！慧慧，你姐怎么还没回来呀？马上就回来了。我回来了，本来想去买年糕的，没想到在路上捡了一袋年糕。表姐，你哪里捡的？好像是捡的我的。老表，你什么意思嘛？我们好心喊你吃年糕，竟然说这个年糕是你的。喂，你走，别给他吃。居然真的是捡的我年糕，藏的这么好，被他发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老表，过来吃柚子啊！好。老表，你居然把我姐手机做坏了！谁呀？谁呀？谁把我手机做坏了？老表，别下！
老表，这可是手机，200块钱怎么够？只有这么多。哼，过，我们去买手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哦，表姐，好吃吗？不要钱的东西当然好吃了。表姐，买这些零食的钱都是从你口袋拿的。姐，你口袋的钱在这呢。老表，买这些零食的钱是从你口袋里拿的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来了来了。啊！有人。你别笑。姐，把奶拿出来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老表，来吃柚子，多吃2口。有人。再吃一口，再吃一口。来，还是你自己拿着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老表，这是吃的东西，不买别乱摸。这什么态度啊！本来还想跟你买一点呢，现在不买了。表姐，你这年糕回收多少钱一根啊10块钱一根回收。？10块呀！你等我一下啊。慧慧，这年糕怎么卖呀5块钱一根。 5块一点啊，给我来2根。行，自己挑。表姐，给你2根。来，给你20。哦。嗯？啊？慧慧，给。你别笑。慧慧，你这些年糕我全部要了，算下多少钱？行。老表，这里一共60根，300块。刚刚300。好。表姐，我这。哎呦我的妈！脑瓜子又疯疯的吧？老表，你竟然偷我去加柚子！你别笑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姐，你看，你家柚子被老表偷走了。你别跑，赔我家柚子！看好了，你猜，我猜花，又被你猜对了。对，再来，看好了，猜，我猜字，又被你猜中了。慧慧，我没零钱了，最后一把，玩把大的。我没有那么多钱，不玩。慧慧，跟他玩，我帮你出钱。老表，万一输了怎么办？慧慧，你都猜中那么多把了，还怕这最后一把呀？真是的，输了算我的，赢了我们一人一半。哦，行，来，看好了哟。猜，我猜四花。啊，慧慧，你终于猜出了一把字，钱我拿走了哟。有人。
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爸，我跟姐想吃火锅。好，走。大山，我练铁练铁布衫，你带钱试试。舅舅，你这么大年纪还练铁布衫呢？我试试。老表，我妈跟你开玩笑的，你怎么真打呢？今天没有500块钱，我给你没还。我没有理呀、我管你有没有理啊！今天没有500块钱，我告诉你妈，你敢打他哥哥？有人。走，我们吃火锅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你别笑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脑瓜子又懵懵的吧？你手上拿的什么？慧慧，我在你家卫生间捡到200块钱，估计是你姐掉的，分你100，妈告诉你姐哦。慧慧，你有没有捡到我的钱？没有，我没看见。老表，你有没有捡到我的钱？没有，我也没捡到。你们都没捡到呀，我可掉了800。老表，你捡到800块钱，只分我100。没有800，我只捡了200。还说没捡到我的钱，还给我。有人。还100在慧慧那里。老板，你别笑。就怪你没脑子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姐，你看老表偷你钱。老表，你竟然拿我钱，还给我！谁拿你钱了？你别冤枉人。你拿我钱的时候都被慧慧拍到了，快点还给我！表姐，跟你开个玩笑的，还给你。老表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我口袋1000块钱的，你怎么才给300啊？我只拿了300。不可能的，我口袋里1000块钱是不是放在你口袋里了？给我看一下。没有，我只拿了你300。你让我看一下。哎呦我真的只拿了300。各位，你的烤红薯给你送过来了。啊，慧慧，你怎么有点外卖啊？浪费钱。姐，这不是老表在这吗？我买点红薯招待老表，你还说我浪费钱，不吃了。不吃拉倒。表姐，不就买点红薯吗？又要不了多少钱。你看把慧慧气的，快就不问了。行了，我就扛起来。有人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脑瓜子又懵懵的吧？慧慧，你做这干嘛嘞？这不老表过几天过生日嘛，我准备给他买个礼物。老表过生日300块钱，你也不够给他买啊？我这不涨了300吗？等我涨到600的时候，我再给他买。我现在放在这石头里面。走走，我们去看看哪里有柠檬的。走。你别笑。老表，捡到钱了，高兴成这样。比捡到钱还高兴。我过几天不是过生日嘛，慧慧准备了600块钱给我买生日礼物。你傻吧？他不看你都不错了，还想着他给你买600块钱的礼物，你肯定又上当了。有人。
天哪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猜？在这边。哈哈，老表，我猜对了，拿过来。到你了。你别笑。好了，老表。这边。哈哈，老表，你猜错了，拿过来。有人。继续。老表，你猜。这边。哈哈，你又猜错了。继续。老表，你都输完了，还继续什么呀？我不玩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么多把，怎么一把都猜不中呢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去死嘞！你是不是想偷小杨的红包？要不你给我20块钱，我就当没看见。要不你也给我20块钱，我也当没看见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终于赚一个圆了。哦，慧慧，你这些哪里来的？我姐买给我妈的，她不喜欢，试都没试，600块钱卖给你，要不要嘛？600也太贵了，你便宜点。我姐800块钱买来的，我卖你600块钱，你还嫌贵，不要算了。慧慧，你别着急嘛，做买卖讨价还价不正常的吗？你不肯少就不少呗，真是的。给你600，这还差不多。你别笑。有人。差2张真钱。这些才9块9。哎呦我的妈！脑瓜子又嗡嗡的吧？不许偷看哦！开始抽吧。哦，哈哈，运气太好了！慧慧，再来一次。慧慧，我也玩一把。你有钱吗？你就玩。你放心吧，我妈刚给了我100块钱交电费。来，行，你过去。你把钱摆好。好。来，你把眼睛蒙好。1、3、5。有人。3、4。老表，你运气也太差了，你没钱了，我不玩了。这些好了吧？电费钱都说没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老表，吃点瓜子。好好。老表，我的意思是让你买一点吃。你这瓜子怎么卖？这一罐100块。你疯了吧？这点瓜子要100块？老表，我这可是上好的瓜子，跟别人的不一样。不信你看看。瓜子能有什么不一样啊？哦，确实不一样。扫码给你。行，你扫吧。有人。过去了。啊，你别笑。有。钱呢？哎呦我的妈！老表，我给你变个魔术，看好了。麻利麻利，呼，没了。钱呢？你看这边。有人。没钱啊？你把它带回去。呼哩呼哩呼，
在这呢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咋都别跑啊！有本事你追上我呀！追上我呀！老铁，快过来走了！你别笑。老老铁，快来！走！不让你多管闲事，不让你多管闲事。哎呦我的妈！哦。我给你10块钱去帮我买包烟回来呗。老表，我长这么好看的人就去买10块钱的烟，多没面子啊！不去。那再给你20。老表，30够干嘛？一包华子都买不到。你别笑。那给你50可以吧？行。老表，你不给我跑路费吗？有人。好嘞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哪来这么多钱啊？我过年的压岁钱。老表，你手机上有没有钱？帮我换一下。你这里多少钱啊？这里4个红包，一个红包400，一共1600。1600啊？慧慧，我这只有1500换你1600可以不？那不行。慧慧，你去存钱，来回打车都得100多，而且外面还下雨，你在我这换了不用跑了。行吧，你转过来。好。过去了。行，收到了，给你。你别笑。我作业专业的原因吧。有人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我才400块。